全球各地的华人都在欢庆农历新年，但是要带您看到在美国加州著名的华人城市蒙特利公园非常不平静，因为发生了大规模的枪击。最新的状况，我们要把时间交给国际中心的记者苏真荣来带我们掌握。好，主播，我们持续带你来关心这一起发生在加州蒙特利公园，就是 Monterey Park 这边的大规模枪击案。这时间点是发生在台北时间昨天22号，也就是我们的大年初一的下午，也是加州当地时间21号的深夜，也是加州当地时间的除夕夜，发生了这样的一起大规模枪击案。那目前最新知道的这个死伤的人数是已经确定有10个人死亡，10个人受伤。那警方也指出，这个枪手呢，他现在的身份也曝光，他是初步了解，他是知道是一名30岁到50岁的亚裔男子，但是呢，还不知道他为什么会犯下这一起大规模的枪击案，犯案动机目前还是不明的。可是可以确定的是，稍早有个最新消息指出说，这一名枪手他在跟警方对峙的过程当中开枪自枪身亡，那么他就在他自己作案的这一辆轿车上头被发现，说他的尸体就倒卧在前方的驾驶座这边。那么我们进一步来了解这个犯案的这个案发的地点呢，是在洛杉矶这边有小台北之称的蒙特利公园市哦。大家从这个名字来听就可以知道，其实当地是住了非常多的华人，也有很多华人开设的这个餐厅，还有包括了娱乐场所等等。那从这个人口结构来看，可以知道呢，这个蒙特利公园市这边的人口是有6万人，那么其中有多达65%都是住着亚裔，那么28%是拉丁美洲裔，14%是白人，亚裔其实是占了这个城市的多数。而且呢，它这个城市呢还是我们这个新北市永和区的姐妹市，所以呢这起事件发生之后就引发了非常多人的关注，尤其是海外华人的关注。而且呢这个时间点就发生在这个除夕夜，其实呢当地的华人他们也都保持着这个有欢庆农历春节这样子的传统，所以呢其实除夕夜的晚上有一系列，其实从白天开始就有一系列的庆祝活动，再加上呢这个时间点21号是当地的加州时间21号，它也是周末，所以呢其实白天的时候到晚上呢非常多的庆祝活动哦。那白天根据当地目击者指出说，大概至少数千人是在附近的街道来参加传统的庆典，那整个活动呢其实在9点多的时候告一段落。但是呢警方就指出说，这一名枪手就闯进去当地的一个这个舞厅，就是我们画面上看到这个五星的这个舞厅来犯案。那这个警方获报的时候已经是当地时间的晚间10点半左右了。那现在呢目前了解到，其实当时根据很多目击者就说了，医护人员呢获报之后就赶紧把很多的伤者送医，并且在场发现说有10个人可能是到院前就已经没有呼吸心跳，可以说是当场死亡的状况。那现在目击者也指出说，这个凶险呢初步了解他是使用了一把这个半自动步枪，而且还有这个目击者指出说，这个枪手他画面上我们看到这一名呢，就是这个警方目前曝光的这个亚裔犯案的这个凶手的照片，可以看到他神情是相当的紧张，而且呢他当时在作案的时候他还是想要把自己掩护起来，还戴着帽子，可是呢他在作案的整个过程还是被当地的监视器拍了下来。那目击者也说了，这个枪手当时呢就是持着一把这个半自动武器，身上还挂了很多圈的子弹哦，一旦这个子弹用光之后他就在重装，显然是整个犯案过程他已经预谋很久了。然后呢有当地这个华人就说，开始听到这个很多枪声的时候还以为是有人在放鞭炮放烟火在庆祝，所以呢一开始大家也失了警戒心，而这个直到最后呢这个凶险他不断的这样子开枪扫射，大家才发现说，哦，原来真的当地有枪手。当然了，很多民众也是非常的惊慌，开始在逃窜。那现在根据了解呢，这个枪击案发生就是我们刚刚提到这个五星这一间的舞蹈教室。其实当地的这个除夕夜也有非常多的庆祝活动，包括了很多华人都会去这个地方呢来学习跳舞，像是国标舞或者是探戈等等的舞蹈课程。而且呢当地很多这个家长们他们也会把小朋友送到这个舞厅来练跳舞，而且当地这个时候呢有这个晚上除夕夜的时候他们有一系列的庆祝活动，包括了叫做星星之夜这样子的庆祝活动。可是呢居然在这么热闹的时候发生了这个枪击案，而整起枪击事件现在也引发了白宫的关注哦。
美国总统拜登稍早也透过 Twitter 他发表声明表示自己跟第一夫人都全程密切关注案情的相关发展，而且也指示 FBI 全力支援地方当局，包括了这个部署警力要来做整个这个一开始的搜索的工作，而且呢了解更多的细节也要定期的向他回报。而稍晚有更多的最新消息，我们会再持续为您连线报道。以上就是我们目前掌握到的最新状况，把时间交还主播。